大自然总是以其无与伦比的力量，通过不断制造灾难性的事件来宣告其至高无上的威严与不可抗拒的主宰地位。尤其是洪水所带来的破坏，往往令人无力抗拒。本期影片，我们将与大家一起来追踪这些极端的自然灾害，了解这些灾害背后隐藏的秘密，看看这些灾害到底是天灾还是人祸造成的。在我们开始之前，别忘了订阅追踪自然灾害频道，并打开铃铛按钮，以避免错过我们后期的精彩更新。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见证在中国大地上那些令人震撼的自然力量。2024年7月19日，陕西遭遇了特大暴雨的袭击，引发了极端的山洪灾害，冲毁了延平村附近的一座桥梁。这座桥全长366米，是丹宁高速公路的重要组成部分。桥梁的垮塌导致数辆汽车和卡车坠入河中。为了确定具体的受灾范围，救援队迅速展开行动，通过收费系统、影片监控以及电话查询进行排查。当时已有17辆汽车和8辆卡车坠入河中，救援行动的重点集中在倒塌桥梁下游60公里处的区域。救援队目前仍在寻找失联的31名失踪者，搜救工作正在无人机和皮划艇的帮助下全力推进。此次事件再次把中国的豆腐渣工程暴露出来。桥梁等基础设施的建造本来是一件造福民众的善举，没想到最后却成了民众的坟墓。受灾后的景象更是令人触目惊心，废墟中残留的断壁残垣像是被大自然的狂怒撕裂的伤口，四处散落的瓦砾和破碎的建筑物仿佛是曾经坚固的庇护所，在瞬间化为灰烬。泥泞的街道上，残留的碎片与垃圾混杂在一起，形成一片触目惊心的废土。空中弥漫着尘土与瓦砾的味道，仿佛大地在无声地诉说着它的痛苦。这一切的景象令人不禁感叹大自然的威力，也让人感受到无力的悲哀。自7月以来，连日的暴雨使中国多条主要河流出现了洪水风险，尤其在四川雅安，暴雨引发的泥石流摧毁了40余间房屋。国家防灾减灾救灾委员会为此启动了一级应急响应，进一步调派资源支援灾区，减轻灾害的影响。随着长江上游的水量持续增加，三峡水库的水位在本季达到了166.55米，远高于往年同期水平。为缓解水库压力并保障下游安全，水库管理部门启动了泄洪操作，7个闸门正以每秒41000立方米的速度向下游排水。这一举措旨在减轻上游的洪水压力，从而保证整座三峡大坝的安全。各级政府、军队及救援机构密切协作，投入了大量人力物力，进行紧急的洪水防御与灾后恢复工作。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更是亲临现场，对当前的防灾救灾作出重要指示，要求一线官兵战士弘扬舍我其谁的精神，最大程度上保障群众的生命财产安全，保障党的长期执政和国家长治久安，确保下游的城镇与村庄免受洪水侵袭。但结果却不如人愿，中国当局开闸泄洪的举措导致了下游城市爆发严重的洪水灾害。随着三峡大坝开启了泄洪闸门，巨大的水流轰鸣着奔向下游，仿佛咆哮的猛兽脱离了束缚，汹涌澎湃地向前狂奔。泄洪的水流瞬间如同瀑布般倾泻而下，形成一条宽广而湍急的洪流，迅速覆盖了沿途的一切。下游的城市在这股不可阻挡的洪水面前显得渺小无助，河岸边的建筑物最先受到冲击，洪水无情地拍打着房屋，街道转眼间变成了泥水交织的河道。街上原本停放整齐的车辆被洪水卷起，像纸船般随波逐流。公交车、轿车被冲向四面八方，撞击着彼此，发出沉闷的撞击声。商铺的门面在洪水的猛烈冲击下崩塌，玻璃窗破裂，货物随水漂流，街道上的景象混乱不堪。在人行道上，原本高高悬挂的路灯如今只剩一半浸在水里，当地民众还真是胆大，竟然还站在桥上悠哉地看热闹，殊不知接下来将会大难临头。洪水强大的冲击力直接摧毁桥梁，基建狂魔此时在洪水面前就是一个笑话。民众直呼哇靠，这就是伟大的祖国吗？真的是太进步了。
由于排水系统的不完善，城市的街道更是灾难的中心，水位迅速上涨，低洼的地区完全淹没，车辆与建筑被吞没在水下，仿佛从未存在过一般。河流变成了怒涛，涌向下游的每个角落，浸透了街道、房屋和一切生活的痕迹。洪水带来的不仅是物理上的破坏，更是笼罩在整个城市上空的压抑与绝望，仿佛自然的愤怒已经无处可逃。7月28日，吉林省临江市由于鸭绿江水位迅速上涨，超过警戒线，当地政府发布了最高级别的洪水红色预警，要求所有低层居民紧急撤离并搬迁至高楼层避险。临江市迅速实行5停措施，即停止上班、上学、商业活动、交通运输及室外活动，以确保居民生命安全。洪水导致街道上一片混乱，暴雨持续不止，洪水在城市的低洼地区迅速集结成了一条条湍急的小河。街道上原本井然有序的车辆，现在宛如玩具般毫无抵抗力地被卷入水流。那个车亮了灯，是不是车上有人呀？哎呀，就是有人。哎呀呵，完了，有人可危险了。有人可完了。哎呦我的个天呀！往那下车吧，下车。你看那个车上还有人呢，你看看。只见洪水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瞬间冲向街道，水流夹杂着泥沙和各种杂物冲刷着地面，并席卷了停在路边的小轿车。一辆白色的轿车本想抵挡住水流，但在巨大的冲击下瞬间被掀翻，轮胎在水面上无力地打转，车身迅速被推向更深的积水区。电动摩托车则像漂浮的树枝，毫无方向地在水中翻滚，被水流无情地推向远处。视频中可以看到，洪水怒吼着咆哮，势不可挡地涌向低洼处，卷走了沿途的一切。车辆像是失去了重量的玩具，被狂暴的水流推向远方，撞击着障碍物，发出沉闷的碰撞声。站在高处的民众无助地看着自己心爱的汽车在汹涌的洪水中翻滚漂流，却无力阻止这一切的发生。他们的眼神充满了绝望和恐惧，仿佛看见了命运的无情肆虐。车身在洪流中翻滚，逐渐消失在水下，徒留绝望和无助的叹息在空气中弥漫。那一刻，所有的挣扎都显得微不足道。此刻，灾难的威力显得如此巨大，而人类的力量却如此渺小。辽宁省同样受到了极端天气的袭击，暴雨造成数万人被迫疏散，山洪和滑坡灾害对农村基础设施造成了严重破坏。湖南资兴市则遭遇了史上最强暴雨，24小时内的降雨量创下历史新高，当地的山洪和泥石流威胁着数千名居民的生命与财产安全，紧急抢险工作正在进行中。2024年4月，广东省连续多日的暴雨造成了全省范围内的洪涝灾害，多地街道被淹，数千辆汽车被洪水卷走。洪水更是直接倒灌进地铁站，导致整个城市的交通陷入瘫痪。清远地区的降雨量达到了110.6毫米，部分低洼街区的积水深度已超过3米，不少市民被困在家中。由于暴雨持续，铁路部门宣布对多条铁路线实行限速运行，地方政府紧急发布红色暴雨预警，调动大量救援人员参与疏散和救援行动，确保群众安全。近年来，极端天气频发的情况对中国各地的防灾减灾能力提出了严峻挑战。为了应对日益严峻的洪水、泥石流及暴雨灾害，各地政府正积极采取预防措施，加强河道管理，修建防洪堤坝，提升预警系统的准确性和实时性。面对复杂多变的自然灾害，国家防灾减灾机构强调提前做好预案，加强灾害风险监测与应急协调。地方政府也在不断完善救灾系统，确保人民的生命财产安全。同时，社区的居民也需要提高自身的防灾意识，避免在暴雨、洪水等极端天气下进行户外活动，及时疏散到安全地点。通过政府、机构和公众的通力合作，未来有望减少灾害的损失。本期影片希望能够帮助大家了解中国各地近期遭遇的洪水灾害及应对措施。在未来，随着气候变化的持续影响，极端天气事件将变得更加频繁，防灾减灾工作将面临更加严峻的挑战。期待大家持续关注、追踪自然灾害频道，了解更多有关自然灾害的最新资讯。